冯小刚女儿回怼恶评，冯小刚女儿徐朵父亲节晒合照，评论区却有不少网友吐槽她笑比不笑难看，还有人不断讨论冯小刚徐帆是不是他的亲生父母。对此他回怼：“你管得好宽哦，大家不要再讨论我的家庭了吧，不管是不是亲生的，我都很爱他们。”